等。会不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能倒退？最爱你的我都回不去，拥有的人也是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要停歇，要和你一起去回的感谢，汉字改变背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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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看着我面，那也看见你生可怜的条件，在我眼前，一阵在上边，误了我的意，我的世界，谁知道在哪个人？我的世界，你的身边，我的身边，不是小平点。有这样的但誓言，更有更丰富的世界。会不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能倒退？摧毁你的我都回不去，拥有的也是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要走进，谁要和你一起回这些，看着改变背。那大年，出去的那些，这更真的，真的是，真的一毛泪，只有真的，看我眼睛，好久没有眼泪，你我照，大家的社会，他那个我知道谁，看，心里的人，那都是三个字。我们的底线会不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能倒退？最爱你的我都回不去，拥有的也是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就跟谁要和一起回的感谢，汉字改变的会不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能倒退？摧毁你的我，回不去的拥有的事，也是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有终点，谁要和你一起去？你的感谢，很的改变，手将会有一天，我们都变成昨天，是你陪我走过路序，匆匆的世界，有一天，但是现在。今天就是要一天，刷出一枝梅，对你的感谢，很的改变，每3个1月9，耶，很的碎的，天天大天。咱们家没到，我一人的生命的那个寻见的记录，咱们的没到。